线轨的特点有哪些？在飞镖机械设计中，丝杠导轨是非常重要的零件。丝杠导轨的质量好坏，直接影响到加工精度。其中的线轨适合切削力相对较小的环境，它的加工精度比硬轨要高，所以适合零件的精加工。线轨同样也有缺点：一、承载能力比硬轨小。现在很多大厂通过一些结构上的设计，极大的提升了线轨的承载能力，但比起硬轨的来说，还是差了一点。二、稳定性比硬轨弱。线轨不适合切削力大的加工，因其结构原因，它的稳定性没有硬轨好。三、更容易受到损坏。线轨的刚性相对较弱，受挤压时容易发生形变，导致精度降低或丧失，而且其材料是钢，所以一定要做好防锈处理。我是老张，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机械设计小知识。